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刀片，需要这个刀片的师傅直接去拍啊，随便你怎么用，怎么浪费，它都是便宜的。来给你们看一下推胶，冷推也可以，热推也可以啊，主打的就是性价比，一刀推到底。胶没有了啊，你不要看到这个以为没推干净啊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它已经推干净了，来看到没有，胶全部在这里，全部在这里。然后这里已经干干净净了，一点胶都不带有的。那这个不是不干净啊，这个已经干净了。锡，只要把锡脱掉之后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一刀下来一点胶不带有，看到没有？然后我洗干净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一点残胶都不带有了，就一刀推一下，任务完成结束。来看到没有？一点胶不带有了。然后有胶的地方呢什么样子呢？有胶的地方这样干嘛？有胶的是这样的，一刀推下来胶就没有了，没有推的平平整整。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平平整整的。就是这个刀片啊，就这个刀片啊，看着就这样，一刀下来 ，CPU 上面的胶全部干干净净，没有。好，这边最后烧一刀，我有点小洁癖，这个弄成这样子了，我不把它弄干净心里难受。OK， 结束，分枪不用吹它也能吹干净啊。OK 了。